顾我阿妈，你知道吗？冬天很冷哦，他把那个床单就这样子铺在那个病床的上面，然后这样子搁着。我跟看护讲，我说这样子我阿妈会冷呢？不会啦，我这样给他围起来哈，他不会冷，你情何以堪？那就跟他讲说不可以这样。他不听，看护不听，看护我们也没办法，一天2000块。那中校请的中校的医院，你那个都有资料可以查。我说你最起码帮我阿妈穿裤子啊。他说不念啦不念啦，阿妈有时候要尿尿啦，阿妈有时候要大便啦，啊这样子比较好，就是他好整理啊。那你能怎么样？也只好顺着他啊。所以找看护你是要找到说哈，能够有那个爱心的，像我妈妈住院的时候那就不一样哦。隔壁的那个看护哦，开完那个主人开完刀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个阿嬷开完刀了，然后他要吃一个那个梅子哦，他不给他吃哎，他刚开完刀之后他就说，医生叫你要醉起来动，你要醉起来动，起来动。我跟我妈讲说，妈，他要吃梅子呢，我给他吃好不好？他说。好了好了，给他一点吃。那看护都不理他呢，在长庚。民国大概七十八年还是79年那时候，因为我妈妈是80年走的，80年的7月11号嘛。所以找看护是很重要的，要有责任。那你为什么不换看护呢？你觉得他不好，你为什么不换？我是侄子，我怎么有权利？因为那个还有阿伯呢，还有阿吉啊他们呢。那阿伯的那个大儿子啊，虽然说阿妈身边有钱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是孙啊，我爸爸先走啊。今天假使说我爸爸不要先走的话，我可能就不会有这种问题了。所以很无奈呢，很无奈呢。所以你对你的你那个看护最大的就是他没有帮阿妈盖好，没有阿妈。那都不给阿妈穿裤子就对了啦，她为了节省时间呐、啊，因为冬天很冷嘛。啊、我你看我阿妈住院住大概有10几天应该有啦，因为到后来要走那冬天嘛，冬天走嘛，而且我很神哦，我就打一通电话说，哎，我阿妈现在怎么样？她说你阿妈好像不怎么乐观哦。我电话挂着，因为我那时候有在玩那个大乐透啊。我电话挂着，啪就马上到医院去了。结果你知道，那医生跟我讲说，啊，一百岁啊啦，吼，你看看用那个电击棒啦，不要给他弄了，然后就没有给他弄电击棒，对不对？但是阿嬷呢，本来那个看护在帮他换衣服，我是不让他换衣服的。我想说，人往生了吼，你的身体都不能让他动。那我想说。不换衣服也不行，你知道吗？哈，结果你知道我真的一年好到没话讲，那个医院一直赶我休假，那个要送到太平间去。我说你不要吵我，我阿妈就是要这边送去，我要跟我阿妈送去送那个8个钟头以上。结果真的如愿，我们到2点多才出去，真的很不简单呐、啊，你知道吗？那你说信与不信？你看在医院的时候。我那个阿嬷哦，吼，她本来是牙齿这样子咬着，啊，人家跟我讲说，丽珠，啊，你阿嬷的嘴巴这样子好像不好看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把那个白布一直翻起来，一直在阿嬷的耳边跟她讲话，我一直在跟她，你看我都没有畏惧感哦，我一直这样掀开，阿嬷，你都要听佛祖的话啦，阿嬷，你都要吼，那个佛祖的光吼去，啊，唔通，阮阿爸来甲你叫，阮阿公甲你叫吼。啊！你拢甲看，你都唔嘛看，你干看不做，光一直行去，一直行去，你就去西方净土啊，就是。就阿妈，你拢干嘛？我阿妈，你个嘴足歹看嘞，啊！你莫执着，你不要执着。我嘴巴你不要讲，哎 ，no， 阿妈嘴巴好了耶，这才神。然后整个脸就很好看。所以你说念佛好不好？这是千真万确的，真的一点都假不了。所以你那我刚刚是比较，对你说这个看护的问题，你说，如果因为是你没有办法介入，我们没办法去跟他换，对，那你有跟你的长辈说可是不是要换呢？因为哦，我是觉得说哦，
话多也没有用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掌权的不是我，对不对？那你堂哥八十几岁了，对不对？他会不会鸟你？我们也不敢断言，因为那个毕竟真的没有。那他们没有看到看护这个没有好好照顾的这一部分吗？应该没有看到。那你没有为什么不跟他们反映呢？说这么冷的天，我一直跟看护反映，看护说不用，这样子那个他比较好整理。阿妈在里国干拉拉撒撒了，你信？很残忍，你去问中校的看护，看有没有这种事情，绝对是假不了的。那时候我很痛心呢，啊，我有跟我姐姐讲，还有跟我们自己家人讲，说阿妈李大爷就可怜的，那都。拢安无穿衫，无穿裤，啊，干来用来一个是，伊个创造嘛，哎，规安尼甲砍起安尼是，真的于心不忍。所以你们现在在那边哦，你们现在在安养院对不对？嗯。你们要常常去，要常常去，你们要常常去哦，因为安养院不是一对一，安养院是五六个、八个，一个。那个护士小姐，嗯，一个看护啦，就是他，反正他就是几个哈、哦、雇一个这样子。嗯，我妈也在看护也做了一阵子啊。哦，这样。嗯，因为那个是孙娜自己开的啊，她是照顾得非常好，照顾。那我本来是要叫她送到那个国泰，啊，他们怎么讲？他们说不要啦。中校比较近，因为大家都住附近嘛，我中校在那边嘛，我们家住这边嘛，啊，堂哥家住在那个虎林街那边，说啊，你看好一点，不然我那时候我听到说送到那个中校来嘛，我真的有点摇头，不是说我说中校，因为往年的中校的素质不好，啊，现在可能有改进了，现在应该有改进了，对。别人讲，在中校，我爸爸走的时候，不开死亡证明书给我。你说什么？不开死亡证明书给我，因为我爸爸不是被车子撞到，对不对？嗯，然后到那个山上去了嘛，洗个澡嘛。那后来我弟就打电话说：“姐，爸回川普了，对不对？”啊，我因为我那时候我已经学佛了嘛，民国九十年、八十九年那时候我就学佛了。我要去主导那个动文弟弟吼，莫上去中校，结果上不去了。上去多前后大概差差不多应该十分钟哟。结果医院吼，给我们百般刁难嘞，不让我们出来嘞。为什么不让你去？他们要办那边的那个丧葬人要办了。哦，他们要办了，所以我爸爸又花了3000块的请那个葬仪社的人，有没有？去办那个一张那个死亡证书，啊，医院才让我们出去。那时候冬天，那一年的冬天是冷到没话讲哦，那一年的冬天。所以我真的很可怜，那时候我觉得我爸爸怎么会走得那么的凄惨，我觉得很心痛。然后送到殡仪馆，我们又不能陪他，然后又冷得要死，觉得，刚讲我爸爸，我就这一样就是我爸爸，嗯，真的。OK， 好，一句话也没讲，爸爸一句话也没讲。